追去体育馆内，女神坐在地上，惊恐万分，不断后退。可怜女孩，留了几十年的长发被无情剪断。女孩哭着说她真的没钱。对方扔下剪刀，从脏水桶里拿出抹布，直接将酸臭的脏水拧在女孩头上，威胁她说：“あの写真が広まったら、あんたもあいつもおしまいだよ。”女神坐在地上不停地哭泣，有把柄在对方手上，她根本不敢反抗。他们都没发现此时窗外一名男生正看着这一切，他正是坐在地上女孩的哥哥，而他却在犹豫要不要进去阻止。虽然他也惧怕女校霸美优，但被欺负的人可是自己的亲妹美依花。他颤抖着准备打开门，却还是在最后一个选择了逃避。回到教室，他安慰自己这都是女孩子之间的事，可没想到下一秒依花却缓缓走上了空无一人的天台，走到楼顶边缘。这已经不是他第一次被美优威胁，他无法再继续承受这一切。这时手机上有收到美优的信息，威胁他明天不拿出50,000元，他就要曝光照片。后果有多严重，让依花自己考虑。这也成为了压死骆驼的最后一根稻。好奇，一个女生站在依花身边，并朝着女孩走来，从她手里拿过手机，看到信息后什么都没说，直接从8楼丢了下去。他告诉依花，这一切并不是你的错。女生叫沙罗，是新来的转校生，浓眉大眼齐刘海。刚进教室，男生们就表现得特别嗨，但他们不知道沙罗的真正身份到底有多恐怖、多危险。而他接近依花也是别有用心。依花晚上回到家里，父亲发现她突然剪短了头发，依花慌忙解释说是想转换下心情，而一旁的哥哥什么都没说。父亲询问一真妹妹为什么情绪低落，但她却说自己也不清楚。第二天，一真在吃午饭时，沙罗突然出现，并且主动坐在她身边。他和一真聊到依花想要自杀的事，并且笑着质问他，明明看到妹妹受委屈，你为什么不帮忙？原来他看到妹妹被美优欺负时选择了逃避，恰巧被沙罗撞见。就在这时，美优走了过来，表示他手机联络不到依花，拿出一个纸条让一真转交给他。回头美优便和同学炫耀自己刚买了漂亮的新戒指。晚上回到家，一真将纸条递给了妹妹，纸条上写着明天7点就体育馆见。这时哥哥询问依花到底遭遇了什么，要不要告诉父亲。依花马上紧张的让他别跟爸爸说，并且表示他交到了信任的朋友，他可以解决美优这件事。而此刻美优正在给瘫痪在床的母亲更换尿袋，原来父亲在他小时候就离开了他们，母亲一个人含辛茹苦181把尿把他喂大，如今母亲瘫痪在床多年，生活完全不能自理。他和母亲的日子非常拮据窘迫，但他怕被同学看不起，也为了自己的虚荣心，他在学校一直表现得很阔绰，在同学眼里他从不缺钱，而他的经济来源却是通过了所同学获得。学校与现实的巨大落差让他非常痛苦。而此刻他所居住的简易群租房前，沙罗正站在这里，双眼直勾勾盯着美优的房间。第二天一早，美优就等在旧体育馆内，他要问依花要钱购买他吹嘘过的项链，而进来的人却是沙罗。就在美优疑惑怎么是他时，沙罗拿出装有50,000元的信封递给美优，让他删掉依花的照片。但没想到美优却说如果他删了照片，以后他要问谁拿钱。没想到沙罗直接扔下书包。何してんの？